Dear 随意聊聊朋友好，今天是2023年3月29日星期三，随着天气渐暖，你也感受到春天的到来了吗？俄乌战争已超过一年，战乱仍持续在全球带来全面性的波动震荡，大从国际局势，小至民生需求，皆受到牵连。你一定有感觉到，这一年来通货膨胀、能源飙涨等议题不断围绕在您我身边，甚至近日最受讨论的鸡蛋话题，也是被战争带来的原物料飙涨所影响的一环。身为直接受害者的乌克兰，受到的破坏令人心痛，数万人民无故死伤，人们与动物赖以生存的环境家园也遭到严重的毁坏，炮弹燃烧的化学物质及碎片会污染土壤和地下水，工业设施被破坏后释出大量有毒气体，战火侵袭路上百万公顷的森林草原，海洋已被战舰的漏油、声呐侵略二。想到无辜的自然被人类的战争牺牲，我们与您一样难受。战争持续燃烧中，绿色和平在战地的环境调查不能间断，相信您也一样，很想要继续帮忙被肆虐的环境。我们需要您成为绿色和平最大的后盾，让我们能投入更深入的行动。有您的支持，绿色和平能派驻境内研究人力，搜集更多战争对空气、水质与土壤等自然污染的真相，让事实被知道、被关心，号召动员民众成为反战与环保的一员，让我们一起继续为想要的世界努力。另外，今天 Linda 想跟大家介绍雅典，贵为民主、马拉松与奥运的发源地。雅典是第一个获颁欧洲文化首都的城市，同时也是欧洲最古老的首都。如今这座城市有着引人入胜的历史，户外探险、佳肴美馔、现场音乐表演与热闹的夜生活，绝对能让所有人都流连忘返。这座兼具经典与现代之美的大城市等你来探索，尽享夜生活。希腊的首都精彩万分，除了有主流音乐酒吧 Barocca，当地还有许多有现场表演的音乐夜店，就连在小餐馆用餐都可以欣赏音乐表演。晚上想出门狂欢吗？去普拉卡、普西里或提西奥等街区逛逛吧，探索历史。雅典是欧洲最古老的城市之一，拥有丰富的历史。雅典卫城、帕德嫩神庙和普拉卡都是不容错过的景点，想在旅程中参加活动吗？你可以乘坐海上橡皮艇划桨前往波塞冬神庙品尝美食，无论是想参加希腊料理烹饪课，或是参加市区的美食品鉴导览，雅典都能满足你的需求。想自己发掘和享用美食吗？普拉卡和蒙纳斯提拉奇区有许多餐厅，让你可以坐在户外大啖美食。建议旅行时机九月，这里和多数南欧城市一样，适合在早秋或晚春造访，以避开人潮，享受较低的饭店价格以及温暖宜人的天气。旅行秘籍，带上保温杯，雅典的水可以安全饮用，因此建议你随身携带环保杯，省钱的同时还能爱护地球。入住宪法广场，宪法广场是雅典最中心的地区，因此又被称作该城市的心脏。初次造访的旅客很适合住在这区，白天跟晚上都一样精彩。若想要更多资讯，请持续关注随意聊聊，我们明天见 Linda。